这个半局单局的用球数，因为陈重廷的打击啊，所以用球量也比较多。但这个球有机会来处理，范国成跑了非常长的距离往前扑，把这个飞球给接进手套里头。哇，从这个手背就知道今天现场的风势有多强哦。对，感觉像是捕手的球哦。看到范国成呢，从原本的一垒垒包已经追进到了快要本垒区的位置哦，往前狂奔了大概有10多步，我最后抓到了第3个出局数。统一狮队在3局的上半没有得分，目前还是0-0。